Acer 針對 Ultrabook 市場積極推出相應產品，繼早前推出13.3寸 Aspire S5 後，最新推出型號為 Acer Timeline U M5 系列嘅 Ultrabook 產品，配搭14.1或者15寸較大屏幕，並採用第三代 Intel 處理器同埋 NVIDIA GeForce GT640M 繪圖卡，令其整體效能進一步提升。Acer Timeline U M5 機身採用鋁合金銀色外殼，屏幕同埋邊框採用幼身設計，鍵盤加入發光功能，亦令外觀更富時尚感。機身尺寸為207×340mm， 重量為2kg， 厚度亦只有21mm， 配搭14.1或者15寸 TFT LCD 液晶屏幕，整體外觀不俗。Acer Timeline U M5 搭載第三代 Intel Core i5 或者 Core i7 處理器，其最高功耗僅為17W TDP。內建 Intel HD Graphics 4000繪圖核心，配搭 NVIDIA GeForce GT640M 繪圖卡，繪圖核心時密為950MHz， 搭載1GB GDDR5 記憶體，時密為2500MHz。此外 ，Acer Timeline U M5 搭配 SSD 固態硬碟，內建6GB DDR3 記憶體，令啟動系統、運作程式同埋讀寫速度等反應更加快捷。加上支援 Instant On 功能，可以喺任何情況下支援1.5秒回復工作狀態，並提供快速連結網絡。同時配備 DVD Super Multi 光碟機、HDMI 兩個 USB 3.0 同埋 RJ45 接口，並支援 802.11AGN 無線網絡。音效方面， Acer Timeline U M5 Ultrabook 採用杜比 Home Theater V4 音效系統，用家可自行調校混音程式，而且程式會自動修復各種典型問題，如音量不足同埋雜音等，令整體音效更加理想。Acer Timeline U M5 採用4850mAh 鋰聚合物電池，加上採用 Power Smart 鋰電池技術，進一步延長電池續航力。經官方以 Mobile Mark 2007測試後，於正常亮度下連續進行文書處理同埋網路瀏覽嘅情況下，測試結果得出可以用上大約7至8個小時，足夠應付一般用家嘅需要。